如果你真的觉得很难，你坚持不了，那你就放弃。但是你放弃了，你就不要抱怨说我为什么没有得到。所以我觉得人生就是这样，要得到你必须要付出，要付出你还要学会坚持，而且你要懂得一定来得及，因为此刻的你就是你最年轻的一个样。人有权利做放弃的这样的一个决定，但是你必须有责任心，你有能力去为这个决定负责。每个人都是通过自己的努力去决定自己生活的样子。我们常常会觉得别人过得好，我过得不好，但其实每个过得好的人他也有自己的难处。世界真的是平衡的。